的旁边。为什么你不太说话？那为啥你又会寂寞？问你还好吗？但你又不讲，让自己担心又害怕。为什么你不给点我？借口吗？告诉自己我不怕，就这样算了，就让他去吧。但心中还是放不下，为什么我会放不下？放不下到底是什么？我也不清楚。